Jasper。OK， 开始。前面应该就是猫姐的那个新的邦格罗那边。嗨 ，Hello 。Rumah bekerja. Pembinaan rumah banglo Mau Cek. OK。这边哇，就是那个猫姐的那个新的邦格罗的地方，我们去看一下。Ya ada jalan pergi sana kolam ya, mana? Oh, sini tak ada. Sini tak ada. Sana bawah ada kolam. Ya. Tak tahu lah. Tak tahu lah. Oke oke. Hello， 我嚟到呢度咯，Monjack嘅新嘅邦格羅。阿旺，你嘅屋企喺呢度啊，阿旺。Jasper， 嗰個係 Syntex。來到這裡要走那條路過去 Temple， 好像不是這裡啊，再慢慢找一下。貓姐的邦格羅160萬的。没有走过，试下走下有没有路走出去。路线是在这个油中巴下面。这条路啊。这边我们走进去油中巴里面找路，进去我们的 Temple 路。我们现在进森林线了，油中巴。油中巴，对。是那边吗？是那边吗？这些是有可能是蛇的窝来的，哦。走到这边，这边就是刚才我们没有进到的那条路线，那条路线的就在前面，我们刚才没有进到。路线在这边，现在我们重新接回去了。这里是油中巴的他们的罗里拖拉机的路。鸟语花香啊！这里的路越来越清楚了。这里小车都可以进了。水延伸，继续前进。
转右，很大条的，这些是油中巴的罗里或者是拖拉机的路，好美啊！下次我们可以多一点来这个地方 morning walk。看到吗？对啊，这个跑黑死人的路的纸。对了，其实我这条路线也是跑黑死人的纸的路线来的。这边就有一个。哪里？OK，H-Team 的纸。妖王他们跑的 H-Team 也是跑这些路线的，每个下午。哎哇，那边有一个鱼塘哦。来，来，我们从这边去看一下。有 view 啊！来，我们去看一下。有下去看一下。啊，这个就是我们时常上次经过的鱼塘啦。是不是那个养鸭子的？啊，对呀、养鹅了，哎。有3个大的鹅。OK， 小心啊！那些多的树叶的有蛇的啊，小心啊！啊，这些树叶盖住的会有长蛇的啊，有时候有一窝蛇的，小心走山要小心这些一窝的盖住的树叶，有这些枯叶，我们找到了。OK， 来，条路下来。去那边看 view point。这里就是 Sidex 湖面的那个农场，养鸭的地方，养鹅、养鸭，还有养鱼的。然后那边就是 Sidex 最后的尾端。看不到。啊 ，Sidex 最后的尾端在这里。然后那个就是上面就是那个山上鱼池，就在上面。山上鱼池就在上面，看得到那个什么嘛？看得到那个鸟啊，那个就是那个烟雾，这里看得到。哦，那个吗？啊。OK， 看完了 view point， 我们继续我们的路程。view point 的junction，Let's go， 继续前进。是了。山顶鱼池啊，就在上面了。农场就在左边。哦，这边更清楚哦 ，view point。OK。OK， 这里拿到一点点 view point， 拿到一点点 view， 再上回去，上回去。哇，出回这边矿场了啊！到了矿场路了，开矿的地方，上面就是山顶鱼池，还有烟雾。烟雾在那边，鱼池就在最上方。OK， 然后这边就是鱼池了。OK， 前面就是印度庙，印度庙在这边。现在我们去印度庙。走啊走啊！
这里很多矿场的湖啊，啊，前面那个湖是很深很深的湖来的。之前我们有看过它很深的，它挖到很深的洞。印度庙就在前面，我们去前面坐坐打个卡。这个湖现在变了，有泥土涨上来了哦，不像以前这样深深的几十尺，现在没有了。所以时间会改变一切。OK， 后面就是 Science。到了印度庙，我们进去里面坐下，看一下我们以前来跟现在有什么不同。哦，这边好像有 restaurant 哦，我们坐一下，庙参观一下。这边我们可以坐休息一下。休息一下。Sit down, please. 到了这个印度庙，打个卡休息一下。A few moments later. 我们休息够了，现在我们出去找路，看可以上得到山顶没有？看到前面左边是有一条相当大条的路了，可能是那条。人家的榴莲园呢，野狗一直不是野狗啊，果园的狗一直叫一直叫。左边那条路是了，左边。Hello， 不要咬我啊！你这样小只你不够我打啊。那边就是坟墓了，来那边就是坟墓，转左这条路上山了。第一次走这边，我们上到上面，等下我们的目的地在哪里啊？在这边，在左边，目的地在左边的山顶鱼池。很远一下哦，继续前进。没有几远，左边有一个岔路口进哦，有一条岔路进哦。弃船了。刚刚有找到上山的路口，但这时间不够，不打算上山了。我们去探索一下这条路到底通往哪里。啊，车路来的。走到来这边有一个花园，看一下这里是哪里。Mega 2啊？哦。Oke, sampai sini Mega 2. Jalan keluar mana? Oh, oke. Yang keluar sini lah, saya ingat. Sini Jalan mati yang ya. Jalan mati ya. Oke. Nanti daripada mana? Mega 2看了，我们现在出 Templer Road 啊，还是出得到 Templer Road 了哈。啊，左边啊，这边转左边是 Templer 的。好了，我们继续我们的旅程了。遇到这个陈英的安哥。改天这边啊，那个布子做好了，他会做一条路过来，应该是大来行那边的。这样是有一条路要通过来这边哦。通过来。经过梅家湾，快要出到 Templer 了。误打误撞，
来到Mega的出口了，这里的 Templer Road 了啦。有我们的目标还是一样哦，出到 Templer Road 了。到了北端了 Templer， 是了 ，OK， 出到了，差不多出到前面，还有100米到大路口了。OK， 现在我们走路去99 Speed Mark 那边。 Templer Road。轿车小心！哦，到了我们的地方。OK， 我们的车就放一辆车在这边，99，以前的嘎嘎黑。OK， 喝茶。杯茶先，喝杯茶先。